不显示不读卡，二修的不显示不读卡，走。它这个直吸指的非常好啊，怎么会不显示呢？也没有看了也没有短路呢。好了，然后目前这个机器呢，基本上没看出其他太多的问题啊。然后它是贴合过的，我们重新再贴一下看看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能不能把它贴好。这手工你看 ，OL OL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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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L， 怎么可能全是 OL 呢？我就不信了吗？掉了，这是技术有问题啊，这不是用的维修家的上面有啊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它是不是死在这个飞线这里？哪里出问题了吗？漂亮。上个老六肯定是修不读卡，修成了不显示。然后我们修不显示，不要把它修成了不开机就可以了。我们先看看能不能开机。如果它能开机，这个机器就是成功的。这玩笑开的有点大了吧？现在好，它一开始是不读卡，上个师傅修了一下不显示了。嘿，我们这个再修了一下不开了。好，分成应该是联系的，联系的导致这个降压出问题了。直吸的问题呢，还是贴合的问题呢？我们是可以通过这个表面来看得出来的。贴合的问题，贴合的问题啊！因为拿起来之后，我们很明显能看到是有短路的。然后这个地方为什么会短路呢？就这个地方变形了，然后掰一下就好了，矫正一下就 OK 了啊。贴歪了，我又贴歪了。OK， 走飞线。